咳嗽不用甘草片，记好一个小方法，止咳又化痰。不管你有没有咳嗽，这条视频都建议你认真看完。今天要说的呢，是有钱也买不到的好办法。能刷到这条视频真的是特别的缘分。如果说你经常咳嗽，还反反复复不见好，又分不清自己是什么样的咳嗽，记好这个医生才知道的冷门药姜胆，能够同时调理多种咳嗽、咳痰、哮喘问题。不管是流感、感冒后留下的咳嗽、咳痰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引发的久咳、干咳、顽固性咳嗽，都能对症调理，能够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。你都记住了吗？